多功能型的强化战术支架。 本身承重很好的关系，所以它基本在我们露营上使用的所有箱、装备箱、铝箱、冰箱，它都可以当做装备架高的一个很好的支撑物。实测它的重量呢，加上一个人的重量，大约70公斤的承重都是没有问题的哦。KZN 新推出的3D 充气床垫，那这一款呢，它是推自动充气床，做黑化版本的风格设计。重点来喽，他们针对这一款黑化的3D 自动充气床垫，也做了一个套装组优惠。 Bare Maple 系列的商品，经典系列呢是他们家的盛宴系列，它是有配备他们家的极乐套件的。极乐套件呢，它是做一个环状的不锈钢片去做导热设计。今天准备了一个实测一下我们的极乐环加热效率到底有多好。哦，有了吗？ 欢迎来到逐鹿天下新品包包，我是阿宝店长。本期新品包包呢，我们会从每月的数十个新品当中选出10个我们认为最精选的商品，并且推荐给大家哦。在本期的影片呢，会有可以自动熄火的蚊香盒 ，KZN 新推出的软 Q 充气床垫，简单但却可以支撑起万物的多功能支架。那我们就废话不多说，继续看下去吧。第一个要介绍呢，就是我们的多功能型的强化战术支架。 那这个强化支架呢，它本身是用交叉型的结构去强化它的支撑力。实测它的重量呢，是加上一个人的重量，大约70公斤的承重都是没有问题的哦。因为它本身承重很好的关系，所以它基本在我们露营上使用的所有箱、装备箱、铝箱、冰箱、制冰机，甚至是没有暖炉，它都可以当做装备架高的一个很好的支撑物。收纳起来就扁扁的一个，非常的小。 4角都有做很贴心的止滑橡胶垫。那这个强化支架呢，它的价格是399元。接下来要跟大家介绍这一款呢，是我个人觉得 CP 值非常高的 Ducky 战术点火器。那它这款呢，本身是做防风型的出火形式，颜色有3种。 黑色、沙色跟军绿色，黑色是做消光面，军绿色跟沙色是做亮面的。出火大小它是可以调整的，开到最大火的时候，火焰长度可以长达10到14公分。那它的出火持续时间呢，依照大小火，它可以持续使用25分钟到45分钟。所以呢，今天我们在烤肉的时候呢，它甚至也可以当做我们的烤肉用的简易式喷枪。 那我个人最推荐的它的地方，除了它本身是做防风型火焰之外，它在本体上方呢是有做一个安全扣的机制，除了可以避免小朋友误触点火之外，在开火的状态中启动安全机制，它也可以达到持续燃烧，你手完全不用碰，它就可以持续让火焰燃烧。 所以这是一个非常方便的功能哦。这个点火器呢，它本身是使用打火器专用的燃料去填充，一般的瓦斯罐是没办法填充的哦。那这个 Ducky 的战术点火器，它的价格是380元。接下来要跟大家介绍这一款呢，是 ADAM 新推出的蚊香盒，它真的超厉害，现在目前应该是我心目中所有蚊香盒里面的第1名。 ADM 这一次新推出的这个蚊香盒呢，它是做战术风格，除了外观很好看之外呢，它也推出了3个颜色：黑色、沙色跟军绿色。上面呢都很贴心，附了一个战术吊挂绳，而且吊挂绳的部分它都是帮大家绑好，是很好看的帅气闪神风格。除此之外呢，它本身下面呢它是有做一个卡扣设计。 里面是采用金属的材质，因为我们本身是要放蚊香、要点火用的，所以金属材质它就可以耐燃烧。那上面有做一个弹簧片，弹簧的话可以好好的把我们的蚊香去咬合住。平常我们出去露营的时候呢，如果你是带鳄鱼牌蚊香那种比较厚的蚊香呢，你也可以带2片蚊香当做蚊香收纳盒去使用。那你当盒子盖起来之后呢，用吊挂的状况底下，它也可以防止灰烬掉落。最厉害的地方在这里，就是它本身的上盖设计呢，它是做有开关式的设计。为什么要做开关设计呢？你平常在使用的时候，打开烟就会从开口这边飘起来，但当你关闭的时候呢，它就可以让里面的氧气跟对流停止，那我们的火自然就会熄灭。 天呐，这瞬间解决了我以前在使用蚊香，每次要让蚊香熄灭的时候，我都需要把蚊香掰成一小段，让它烧完的这个问题。所以，当你就是真正确定你晚上不要用它的时候，你就把它关掉。那这时候自然而然蚊香就会自己熄灭了。再来，还有另外一个附加条件，我也觉得非常值得推荐，就在它下方有设计一个1/4螺牙的锁口。假设你本身是有用战术3脚架，或甚至你有灯柱上面有1/4螺牙的锁件的话，你就可以直接锁在上面。这时候它就会
非常好看。重点是这个战术蚊香盒，它的价格竟然只要299元。接下来跟大家介绍这一款呢，是达雅 Pro Camping 新推出的战术小刀。那这款战术小刀呢，它本身 CP 值很高，它是采用420的一体成型的锻造材质。刀套本身呢，它也是使用耐冲击、耐腐蚀的 KDS 的保护套。相较于人造皮革来说呢，它其实保养上又相对方便很多。战术小刀它本身是有附伞绳的设计，那伞绳的话呢，它可以挂在脖子上面。那另外一条伞绳呢，大家可以依照自己喜欢的绑绳的风格，然后去绑在我们的刀柄上面。那这支战术小刀呢，它的重量也仅仅只有86克的重量。平常在露营的时候，可以拿来劈柴、处理食材，锋利程度都是没有问题的哦。那这款战术小刀它的价格的话是780元。接下来跟大家介绍这一款呢，是 N9新推出的 Lumina 系列的台灯。那这一次推出，它是推出3个颜色：白色、橘色跟绿色。它的操作方式是采用触控的方式，简约的外形设计非常适合居家使用，带去露营也会别具一番风格。单点式触碰，它可以调整亮度，那本身是可以从19流明调整到900流明。长按触碰按钮的话，它可以调整它的色温。色温的话，会从渐变式的暖光到白光。蓄电力它开到最亮可以使用8个小时，开到最暗的话可以使用360个小时。它本身的整体配件呢，它会附赠一个专用的灯罩以及充电底座，还有一个专用的收纳袋。那这一款 N9 Lumina 的新推出的台灯，它的价格是3580元。接下来跟大家推荐的这款呢，是先锋新推出的鈦杯系列。那这次的鈦杯系列呢，它也是推出2种形式，一个是单层的，另外一个是双层的。单层的鈦杯呢，它是做可堆叠的设计，一次有3个尺寸，250ml、350ml 跟450ml 的容量。本身它的把手部分是做可折叠的设计，把手折叠起来，3个鈦杯的尺寸就可以直接叠在一起。那这款鈦系列呢，它本身是做有一点美式复古的法丝纹的材质，除了可推叠跟轻量化设计之外呢，把手很特别的部分，它是做古铜色的设计。那因为鈦的部分它本身是可以直火加热的，所以假设说你今天要带着它的450ml鈦杯去做煮的动作时，这时候你也可以去加购他们家的杯盖。那先锋的这一款杯盖呢，非常建议大家都可以加购入手，原因是因为这一款杯盖呢，它跟一般的鈦杯不一样，一般鈦杯它盖子盖上去之后倒着拿，盖子会掉下来。但先锋这一款的它密合度做得非常好，所以今天如果要做焖煮的话也是可以的哦。那杯子的价格的话，我秀在这边；盖子的价格我秀在这边。接下来呢，我要推荐的是他们家的双层鈦杯。那他们这一次的双层鈦杯呢，我个人非常推荐他们家的这一款树皮纹的设计。鈦杯呢，其实很少做到，就是外面有做这一种造型的，整个杯身的光影折射效果非常的有质感。那因为它本身是双层隔热设计，所以它本身是具有一定的保温跟保冰的效果的哦。价格的部分呢，素面是980元，那树皮纹的部分是1380元。接下来跟大家推荐的这个新品呢，它其实是一个品牌，是我们的 Fire Maple 系列的商品。那 Fire Maple 呢，这个品牌的商品呢，它比较特别的是，它针对他们家的这个餐具系列，还有做了极乐套件在它的餐具上面。那这个极乐套件呢，顾名思义就是把热集中在一起，让它加速、快速导热的一个套件。那本身他们家的产品呢，有分2个系列的材质，一个是铝合金的系列，另外一个是不锈钢的系列。所有的极热套件呢，它都集中于在铝合金系列的轻量化跟加速导热的特性上面。那本身他们家产品非常的多，选择很多，有各种不同的单人套锅、野营套锅、单人锅组合、茶壶组合，各式各样不同的蒸锅啊、平底锅啊，都可以去做选择。那因为选择实在太多，我没办法一一帮大家介绍，但我就跟大家介绍它的比较经典的系列。第一个经典系列呢，是他们家的盛宴系列。盛宴系列呢，它本身是属于就是1到2人的套锅组合，比如说你要去野营或是汽车露营或是车路的话，就很适合这个套锅组。那这个盛宴套锅组呢，它是有配备他们家的极热套件的。一般锅子呢，就是上面这一节，下方就是它极热套件。极热套件呢，它是做一个环状的不锈钢片去做导热设计，有点类似像我们的陶瓷加热网的概念。你的火焰到上面的时候，集中加热之后，它这个不锈钢网片呢，它会变成红色的，这时候它就可以集中快速的加热到我们的套锅内部。那盛宴组合呢，它本身就是有一个套锅跟一个0.8公升的茶壶。
另外呢，还有一个就是煎锅，煎锅的部分呢，它是做铁氟龙的材质。上方的这个柄扣设计呢，它都是做折叠折叠的手柄设计。讲到这边，大家一定对于它的极乐套件有没有效果非常疑惑吧？所以呢，我们就今天准备了一个实测，准备了同样公升数的茶壶，以及同样的炉子、跟同样的瓦斯罐、跟同样的水，来实测一下我们的极乐环加热效率到底有多好。我们实测开始。那我们瓦斯罐就是直接上膛，都盐谷4.1哦，好不好？盐谷4.1，实测开始。PK 结束，实测结果下来呢，确实我们的加热套件可以有效的提升我们的加热效率。那我们有极热器的0.8公升茶壶呢，它本身煮水时间是2分半，另外一般的茶壶没有极热器的话是3分钟，整整差了30秒的时间。那我们实测下来呢，我们的极热器结论就是有效。以上呢，我也秀出我们的 Fire Maple 系列的茶壶跟盛宴的价格，让大家参考哦。接下来跟大家介绍这一款呢，是 KZN 新推出的3D 充气床垫。那这一款呢，它是推自动充气床。大家可以在画面上直接看到，它这一款3D 自动充气床呢，是有别于市面上的风格，做黑化版本的风格设计。厚度的部分是8公分的厚度，表面材质呢是采用 TPU 的环保材质，布面上方也有很细致的几何印花在上方。那像这一种呢，3D 的 TPU 自动充气床呢，它其实就跟市面上的乳胶床垫一样，躺下去呢，腰部的服帖度都会非常的好，左右2个人互躺的时候也比较不会互相影响。那这一款的3D 床垫，它一次推出是2个尺寸，一个是单人尺寸跟双人尺寸，长度的部分都是做到200公分的长度。那宽度的话是70公分，另外一个是132公分。这一款的价格的话是3980跟5980。重点来喽，在我们新品包包上片的同时呢，他们针对这一款黑化的3D 自动充气床垫，也做了一个套装组优惠。来，我们镜头往后带。在我身后这一款呢，就是我们的 Artica Royal 版黑化版本，卡姿米少数有出黑色版本的帐篷。除了黑色是它特别的外形设计之外呢，它也是少数我们市面上整顶是做黑胶材质的帐篷。那本身这整顶帐篷的结构，它是采用双 X 型交叉的结构，所以结构上面非常稳定。另外，它在所有的骨架上也都是直接做黑化处理。只要购买这一顶 Artica Royal 豪华别墅帐，就会直接赠送双人版本，不是单人版本哦，这是单人版本哦。我会直接赠送一个价值5980元的双人3D 自动充气床垫。喜欢黑化系列也有在考虑黑胶帐篷的朋友啊，这顶阿迪卡别墅帐在我们新品包包上片期间限量优惠的套装组，推荐给你们。接下来跟大家推荐的这一款呢，是 KZN 新推出的 Nova 帐。那这顶 Nova 帐呢，是市面上少数庇护所形式，但是做科技棉材质的帐篷。科技棉材质呢，其实相较于其他材质来说，它是相对透气的。那因为这一顶帐篷它本身高度是做到210公分，内部空间也不需要低头，非常开阔。另外呢 ，Nova 帐它是做6面开窗的设计，每一个窗它都是做双层布面，有纱窗跟布体的设计。窗的部分它都可以独立把它分离出来。另外，它还有配置了2片 TPU 窗，在6面窗任意选择2面去做搭配。不管你在营地上面哪一个面向是面景，你都可以自由的去选择你要装置 TPU 窗的地方。装上 TPU 窗之后呢，相对空间的开阔感会更舒适。除了刚刚讲的大方向的特色之外呢，它本身在细节上设计也是非常的讲究的。它在拉链设计上，它是改成棒状的拉链。另外呢，在针对它的所有的扣点上，它都也是做加强的3角布面，去增强它的结构。除了以上小细节之外呢，它本身帐篷也提供了顶部的部分呢，它可以有效阻挡紫外线。另外呢，还有配置满铺的地垫。地垫的部分呢，就是今天假设你不是习惯使用行军床，是习惯使用充气床，你也可以铺设它的满铺地垫，把我们的充气床放在里面。
内部的尺寸是可以放得下 XL 的充气窗哦。在营绳设计上，它也有别于以往的风格，是做织带型的营绳设计。那这顶集聚这么多特色帐篷呢，它的价格是39900元。接下来跟大家介绍的这一款呢，也要让大家知道，我们 Campfire 终于进驻我们的逐鹿天下了。那现在在逐鹿天下都可以看到我们 Campfire 的全系列商品。那今天这个 Campfire 的商品呢，我们直接拿出了他们家最经典的泰坦烽火台，直接跟大家介绍。泰坦烽火台呢，是经过我们的露营达人达哥呢经手它使用过数十个烽火台之后，自己亲身的经验去打造而成的烽火台。那这款烽火台呢，它是使用全钛的材质，所以重量非常的轻，它的大小也是采用我们现在台湾比较常用的木材的长度去设计的。底部的结构呢，它是采用4点式结构，所以它比较稳定。之外呢，它也针对了整个烽火台的脚架去做了角度上的调整，让我们的烽火台的台面在卡在脚架上会更稳重，也比较不会往下脱落的问题出现。除此之外呢，针对泰坦的这个沉炉板上，它还做了一个通风口，让我们在焚火的状况底下可以达到有效通风的效果。整个台面呢，它是做26公分的高度，上方也是直接做满配，提供给大家就是炉架的设计。除了可以焚火之外呢，你架上炉架之后，它也可以去做烹煮的作用。那这款泰坦烽火台呢，它很特别的地方是它的收纳设计，它的收纳袋呢是做魔鬼毡的这种平面式的设计。除了可以收纳我们的烽火台之外，在烽火台组装后，它也可以让柴火袋去使用哦。另外，除了这个泰坦烽火台之外呢，在近期也推出了烽火台专用的挡风板。挡风板的部分，它也是做纯钛设计，重量只有245克，非常非常的轻量。卡片式的卡扣设计呢，它也可以直接折叠去做收纳，厚度仅有0.2公分的大小，但是可以增加我们的烽火台的炉身面积，也可以达到适量的防风及通风效果。板身呢，也是做辨识度极高的 Campfire 的 logo 标志，用最轻量的材质去达到我们的烽火台增亮焚火的效果。这两样商品呢，推荐给大家。纯钛的泰坦烽火台的价格是3800元，那挡风板的价格是2200元。最后呢，要跟大家推荐一个不是新品的推荐品，一定要插播这个东西给大家知道。Pro Camping 领航家的循环扇，它其实在今年夏季呢已经暂停贩售好一阵子了。那最近呢，因为生产线终于又做出了限量的不知道几台，但是卖完就没有的循环扇。那这款循环扇它其实在去年就已经卖爆，卖得非常非常的好。那在今年夏季呢，等到这个时候，它才好不容易有现货可以提供给大家。这款循环扇呢，它本身体积比一般的循环扇还要小很多。它采用的话是触控面板的开关设计，它有定时的功能，最重要的是它有一个摆头功能，所以也是市面上目前少数循环扇里面有摆头设计的风扇。除了体积小之外呢，因为它这一台的价格它也非常的亲民，单路的价格是1830元，2台一起买的话是3080。另外呢，它还有专属的收纳袋，也可以提供给大家加购。所以如果有在考虑买涡轮扇的朋友呢，这款也非常非常极力推荐给大家，可以考虑入手哦。又来到了新品包包尾声啦，就是一样要跟大家分享我们这一次的新品包包，我最喜欢的3样。这一次只能选3样嘛，其实这一次我想选4样，反正就是总之就是我最喜欢的几样新品到底是哪一样？先跟大家推荐第一喜欢就是我们的 ADM 新推出的蚊香盒。它真的是我心目中觉得非常棒的一个商品，除了价格非常的亲民之外呢，功能也是很齐全。最重要的是它的密闭式可以直接关闭，让我们的明火熄灭的这个功能，真的是直接解决了一切蚊香盒解决不了的问题呀。另外推荐的第二商品就是我们虽然很简单，但是功能很多种的万用支撑强化支架。简简单单的 X 型结构呢，但它可以支撑好多好多的东西。所以像我们露营啊，在使用的装备，不想落地的装备，你通通都可以用这个简单的支架，用非常平价的金额，你就可以达到增高的效果。不再需要去购买那种1000元以上的脚架来去增高我们的装备了，而且它收纳又非常的小，很不占空间。另外要推荐的第3样商品呢，就是我们 Fire Maple 极热装置系列。其实它的极热套件，我一开始是处于问号的状态，但实际测试完之后呢，我真的觉得它是可以达到有效的提升加热效率的效果。
所以假设啊，大家想要在节省瓦斯的状况底下，甚至你是单独去爬山、登山、露营的人啊，你都可以去考虑 Fire Maple 他们家的系列产品哦，而且他们有非常多的套组可以供你选择。最后，我还是要加码再推荐一个，就是这一次 KZN 在7月新品包包上市的时候推出的这个黑化系列套装组，全黑设计又是黑胶之外呢，它这一次特别绑了一个双人又好睡的3D 自动充气床垫，价值5980元，直接送给大家。我认为它是一个非常划算的套组，所以我在考虑买黑色帐篷或者是黑胶帐篷的，都可以考虑这一次的套组哦。那我们的各门市都有展示黑色的 Royal 帐。以上呢就是本期呢我最推荐的几样商品。那大家看完之后呢，自己心目中最喜欢的新品又是什么？欢迎在下方留言告诉我，并且让我知道为什么哦。我将在下一期新品报报的时候抽出3位幸运得主，可以得到我们的 Ducky 防风点火器。以上呢就是本期的新品报报，我是阿宝店长，我们下一期见。